亲爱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子墨。今天咱们来讲一下慢性咽炎应该怎么调理。有很多朋友有这个慢性咽炎，有些人用了这个清热解毒的药，当时有点效果，但是过几天又有这个上火的感觉了，咽喉发热，需要不断的清嗓子。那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其实主要还是你没有分清自己是实火还是虚火，也有这个虚实夹杂的。虚火导致的上火占绝大多数，而真正的实火其实并没有我们想象的那么多。实火你吃这个清热泻火的药，喝点凉茶就会没有了，但虚火就不一样了。比如说这个慢性咽炎，有很多人这个嗓子不爽，总是清嗓子，而且很干燥，即使有痰也很粘稠，长期使用清热解毒的药，效果也不怎么样，甚至更严重了。这样的人多数是肾精亏虚导致的这个虚火往上延，而且在中医里面，肾精循行会经过这个咽喉，因此肾精亏虚一个最明显的反应就是咽喉容易出问题。这种火你是不能够直接就清掉的，需要滋阴填精才行。这些的方呢有很多，比如说前面讲的这个真阴煎、引火汤。今天呢咱们主要讲一个治疗这个咽喉病的收火汤，里面组成呢也很简单，包括有熟地、山萸肉、茯苓、肉桂。原方子用量比较大，按照这个陈士铎先生的意思，这种这个咽喉突然的肿痛都是肾精不足引起的，所以用这个方里面的熟地和山萸肉滋补，茯苓利水渗湿健脾，肉桂在引火归元，一副药就应该好了。但是我们调理慢性的这个咽炎不必这么着急，但用的时候前提是一定要是舌质偏红才行，而且孕妇不能用。今天呢我就讲到这里了，如果觉得我讲的不错呢，也可以关注、转发、收藏一下，让健康与我伴你同行。